大家好，上一节我们讲了 IT871F 的引脚电路图，我们接着来画104、105、106、107。107是跟我们的 PS-ON 相连。插入 ARM 箭头，31页 PS-ON Dash。好，我们再在这个位置来进行定义。PS-ON 井号表示107角，它是主要输入输出控制角。GP42 GP 是 General Purpose 通用的意思，表示某一 GPIO 的第42编码的功能角。这是 IO107 跟 PS-ON 的连接情况，请大家记一下。下面我们来找一下 IO 芯片的接地角。先将万用表选至分明档，红表比接地，黑表比从第一个引脚开始来测。大家看显示屏，响了。我们在主板上来看它的具体位置，这个地方为1，这里有小刻度，表示10、20、30。我们刚才测的是第20个引脚为接地。好，我们把它来画一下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我们先来标注刻度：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、21、22、23、24、25、26、27、28、29、30。插入 GND 表示接地，再在这个位置进行定义。GNDD 这是第20角接地的表示方法，请大家记一下。红表比接地，黑表比再来找这个方位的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、5个，一共有5个。我们在主板上来找一下具体位置，这个地方为40、41、42、43、44、45、46、47，这3个都是49、50，一共是5个。我们来画一下。我们先标一下刻度：40、41、42、43、44、45、46、47、48、49、50、64、63、62、61、60。45
46、47、49、50。查阅间地，表示接地，它们之间是相通的，所以我们中间要加上交点，表示相通。再来定义这些位置。GNDD 45、46、47、49、50，这是这5个引角的接地情况，请大家记一下。好，我们再来看 I/O 芯片，这一边和这一边已经找过了。我们注意看一下，这个地方有个标识 U14，U 表示的就是芯片，14是它的编号，请大家记住这个 U 表示芯片。红标笔接地，黑标笔再往这个方向来找，这个地方有一个，这是70、80，这个角为81，这地方有一个，大家看显示屏，显示为-1424。前面我们说了，并不一定响就是相通，数值必须为0才是相通，所以这一个不是，这一边只有一个。好，我们来画一下。我们先来标一下刻度：65、66、67、68、69、70、71、72、73、74、75、76、77、78、79、80、81、82、83、84、85、86、87、88、89、90，这是102、100。查阅间地、接地，我们再在这个位置来进行定义。GNDD， 这是这个角的接地情况，请大家记一下。好，我们再来找这一边，103、104，第105个角，这是110、120、119、118，第117个角。这边一共有2个，我们也来画一下。还是先标一下刻度：07、08、09、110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117、18、19、120。查阅一个焦点，间地、接地，然后在这里进行定义。这里是 GNDA、GNDD， 这是这2个角的接地情况，请大家记一下。好，最后我们来看学习几个要求：1.
画出 I/O 引脚到 PS-ON 的电路图。2. 找出主板上的接地引脚，并画出相关电路图。